小闺女睡着了，这电扇开的最大，呜呜的，就这还特别的热。看人家姑娘的睡姿，霸气不霸气？现在是中午的2点钟，是这一天中最热的时候，现在有40多度，这2天真是太热了啊！然后开着电扇，就是还在头上一头一头的汗得出。东哥嫌弃太热，不知道去哪儿睡了。姑娘已经睡着了，我看看她去。看这俩人，哎呀，这爷儿俩，这小电扇儿，这小电扇儿太给力了，一个小电扇儿吹的爷儿俩，看看，哎呀，真是。妈来了。啊？妈来了。你这装谁了还是真谁的搁这？咋么装谁了？啊？其实早睡着了，真睡。他睡一会儿快点，美人已经睡着了。这装的真像睡着，测试一下，看睡着了没？呀，行了没？我太难了。都使你大劲？没使大劲儿。哎呀，这快拧下来呀！你这啥呀？这脸上都是油，我给你拧一点油。啊，这汗。这汗呢？你跟这屋睡得好好，跑这屋的。毫不夸张，真的是不能动，一动都是一头的汗。哎，这个电扇是一直吹着扇，也不管用，感觉不到凉气。东哥，我把那小弄那屋里去了，那屋这电扇还大点，风大，这屋这电扇太小，风太小了，还是嫌弃热。吹电扇不当事儿。吹电扇不当事儿是吧？那一会儿开会空调吧。走，快点走。啊。你开空调吧。走。哎呀，太热了，真的受不了了。你受不了了？对，我也受。开空调咱们站着，我这怎么穿？走。哎呀，东哥终于受不了，来开空调来了。忍不住了。我说你早开会儿，你不开，哎，热的你看俺现在都哈啦哈的。不如不开，你知道呗？咱这空调给这屋里的位置，离咱里边睡觉的屋里太远，开了这空调，咱这屋里也不是太凉快，但是有点好处，有点凉气，最起码。这个屋里太大了，一个是房顶，一个是这门窗都开的，对，所以开空调也没有啥作用。室内32度，你看没？但是太热了。室内32度。哎呀，真是。哎呀，吹的小头上都飘起来了，得劲不？得劲。哎呀。本来是大中午的，你看路上一个人没有，这是天气太热了，想睡个午觉，一躺那儿，浑身一身汗，而且这个后背跟那床一照，感觉特别的热，特别黏是吧？哎呀，真受不了。这开空调了，这一会儿身上都下汗了，都没汗了。这空调制冷效果确实跟以前不一样了，大大降低了。确实，我也没有啥了，没有来得及修它。哎呀，今天给他打电话。这是第一次开，本来是东哥还不想开了。不是不想开，关键这个空调一开特别费电，你也知道，忒大了，再一个时间长了，它这个制冷效果也不好。这屋里主要是也不藏凉气，到处都是风。